大家好，我是戴安娜，欢迎来到南加州的一个隐藏明珠的城市 Lake Arsenal。这个城市不仅有最大的淡水湖而闻名，而且它有丰富的水上运动、跳伞、滑行、露营等丰富的户外活动。它位于 Riverside， 所以它从这里到圣地亚哥南边1个小时，到洛杉矶也1个小时，非常适合于周末过来休闲或者是理想的退休之地。这个城市不仅有很好的水上运动风景，那么说它的房价价格非常好，按现在时髦的话说叫可供性现在我们介绍的这个楼盘是 Tri Pointe 的公司介绍的，它是55万8起，它一共有5个户型，这边对做的是4个 modern house。我们一会儿要侧重的介绍它的带有 RV parking 的这个就是房车停车的户型。So almost all the homes here at Echo Highlands will have a side yard of at least 18 feet on one side. So about 90% of the homes will have RV parking so that you can get an RV or a boat. It is also allowed within the HOA and the CC&Rs to be able to have that. So plenty of room so people can have either their RV or their boat stored here.这个房子一进门，它就有一个高挑的客厅，非常的大气。Tri Pointe 的公司设计的房子的 modern house 特别漂亮。这个是让人静心享受的一个厨房，它不仅有非常宽的岛台，而且它设计的这个厨房的背面这个 backsplash 是这种灰蓝色的，细节非常好，还有我们华人喜欢的这种抽油烟机。这个厨房更加有特色的地方是，它建商在这里呢，还设计有一个小小的办公室。从办公室这里面进去呢，还有一个步入性的这个储藏室。这个户型呢，它楼下呢不仅有客房和浴室、卫生间，还有另外一个休闲的，像这个娱乐室一样的，可以看电视，还有个可以做一个吧台。美国是全球主要的房车市场之一，而加州以其独特的地理及气候条件，为房车旅游提供了理想的环境。所以我们总结一下，这个适合于房车爱好者、
户外运动和露营爱好者、多代同堂家庭或者是投资者